嗨，小朋友们，你们好！今天老师要带你们一起来做道德作业。首先，先把你们的这本书打开，到21页，好了吗？好，我们准备一下我们的铅笔，把图片根据顺序排列。并填写数字1至8在圆圈里。我们呢，这个呢就是哥哥的一天啊。我们一天呢是什么时候开始呢？就是起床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看一下哪张图片是哥哥起床的图片。是这个。所以我们在圆圈里面写一。那小朋友们，我们早上起来的时候呢，我们接下来要做什么？没错，我们要洗漱，我们要洗澡、刷牙。那我们看一下哪张图片是刷牙的图片？在这儿。所以我们在圆圈里面我们写2。那我们刷牙、洗脸、洗澡好了，我们接下来就是要吃早餐。我们看一下哪个是哥哥在吃早餐的图片。啊，是这个啊，哥哥呢在吃面包还有牛奶，这是他的早餐，所以我们在这里写上3。那吃完早餐之后呢，因为哥哥还是个学生，那所以他要去学校。那我们看一下学校是哪个，哥哥去学校是哪个呀？是这个。为什么是这个呢？小朋友们看一下这前面的时钟，前面的时钟呢是写着7点。那我们一般呢上学呢就是7点去上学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呢我们写上4。那在学校里面我们要做什么呢？学校里面我们就是要学习，要听老师讲课。那我们看一下哪个是哥哥在听老师讲课的图片。是这个。所以我们在这儿写上5。好，那学习在学校学习完了之后呢，我们接下来就是要回家。那我们看一下哥哥哪个图片是哥哥回家的图片。是这个。你看这个时针呢写着1点，下午1点，所以哥哥呢就是放学了。我们在这写上6。那上学之后回到家，哥哥在学校里面有作业。那作业呢，我们就是要在家里把作业做完，才可以去玩其他的，看电视啊还是什么。我们先要把作业做完哦。那我们看一下哪个是哥哥在做作业呢？是这个。所以我们这个写上7。那哥哥做完作业，那接下来就是晚上我们是要做什么？没错，我们晚上就是要睡觉。那我看一下哪个是哥哥睡觉的图片。是这个。所以我们这个呢写上8。好了吗？那小朋友们，今天的练习呢就做到这里。小朋友们记得在家多复习哦。小朋友们再见。